演绎。来，接下来要请花刺。谢谢。来，花刺，我的时间不多哈，可是我想要揭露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社会住宅哈。我们的承诺当然目前是还达不到，我们只能够期待说到第二阶段的时候我们达到好直接新建的部分哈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你们的统计表哈。我们今年三月底的时候所合计的直接新建的数字是50,000多户，50,201户。这是三月时候你们的统计表，可是到了十月底的时候，哎，缩减了耶，剩下41,987户。当他剩下41,987户的时候，本席去查，原来是有进度落后的部分，规划中进度落后的部分，你们就把它拿掉了，你们就把它拿到当做第二阶段好了。那这些部分将来就会挤在一起，我们就很疑虑。所以你第二阶段能不能达成，我当然就会担心。那委员，那是不，这个部分都是地方政府的业务范围。对，但是我们是总统的政见啊，是，所以我们会去督导，我们持续会督导他们的。你们的督促很重要。那本席现在给你看一个表哈，这个表里面十月份的表里面，以台南市来讲，当然被拿掉的这些是被拿掉了，这个画红框的部分是规划中，本来你们是过去给我们的数字是统计在今年的哈，然后到十月的时候你们把它拿掉的部分，拿掉最多的就是进度落后最多的是台北市啦，2,000多户啦。好，但是虽然台南市不是最多的哈，不是最多的，但是台南市呢，它会变成怎样？变成全部没有了。全部落后了。那你来看看这个表哈，这是房价所得比。我们的房价所得比之下，我们如果来看成长率，全国的成长率是2%左右。然后呢，以台北市跟台南市这两个城市，刚好是2倍以上，是5%以上。结果这两个县市，它的房价所得比是全国所得这个房价所得比的2.5倍的时候，结果这两个县市却是大量的社会住宅落后的县市。所以你们从这些指标要再去创造新的管理的指标、监测的指标，来监测你们社会住宅的政策怎么样，才可以确保它最后达成目标。好，以台北市跟台南市来讲，搞到落后那么多。一个2,000多户，一个台南那个都是公那个都更分回的，所以它其实跟民间推动都更的进度会有关系。没关系，可是它毕竟会挤在第二阶段。会后我提醒你们，赶快提早监测，提早督促这个事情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谢谢，请中。